新闻一出，引发网友热烈讨论。网友留言：韩国人一天到晚抓日本人续日期，结果自己在穿纳粹。韩国艺人怎么一直有这种穿衣服的问题啊？韩 Win News 每天给你最有趣的新闻时事报道。韩国女团 TWICE 成员彩英英穿上有象征纳粹的文字符号的衣服，在国外引起粉丝的强烈不满。她也在 Instagram 上公开道歉。彩英的道歉文中表示自己并未认知到衣服上的符号意，并表示这件事情让很多人感到担忧，她深感抱歉。彩英所属的 JYP 娱乐公司也针对此事发表了道歉声明，让韩国媒体认为相当罕见。彩英的衣服上的符号是旋转45度的万字符号，是纳粹党的象征。在西方世界，这个符号已经被禁止使用，因为背后的意义代表住一段沉痛的历史。此事件引发国外粉丝的强烈不满，纷纷在社交媒体上留言，要求彩英道歉或说明。虽然彩英已经发表道歉声明，但批评声浪仍难以止息。有人质疑彩英是否缺乏历史常识，并应该好好检查身上的衣著，以避免再次出现类似事件。另一方面，也有人认为公司与彩英都已经迅速处理此事，并且道歉了，希望彩英未来能更小心再小心。对此事件，彩英的道歉文以韩文和英文两种语言发表，显示她十分重视海外粉丝的感受。此外，公司也针对此事发表道歉声明，也显示出公司对此事的重视。这件事情也让韩国娱乐圈再度受到关注，提醒艺人在衣著和言行上应该更加谨慎，以避免引起不必要的争议。过去韩团不死防弹少年团的成员志明也因为一张旧照片，穿着印有广岛原子弹核爆照片的 T 恤，在日本引发轩然大波，防弹少年团也因此受到影响，日本所有节目暂停请他们上节目宣传， Music Station 甚至直接取消他们的通告。防弹少年团的经纪公司 BK 在之后终于对这一连串的失误道歉，强调他们不支持战争、原爆，也不支持纳粹等极端政治倾向，表示对因为原子弹爆炸的受害者给予伤害而道歉，为了止血不让声誉再受影响。成员志明也在演唱会上向粉丝道歉。防弹少年团是全球知名的韩团，在日本开展巡演，吸引了近5万人到场追星。不过他们的巡演因成员志明曾关注原爆替的旧照片而引起了争议，网友们开始对其进行谴责，日本的节目也纷纷取消邀请。此外，他们也因此可能会无法登上年底的红白舞台，就连其他的韩团也有可能会遭受牵连。为了澄清事情的真相，防弹少年团的经纪公司 Big Hit 终于发声明，承认这一连串的失误，表示当时确认并非是以伤害原爆受害者意图而制作原爆 T 恤，因为公司事前验收不足，深感抱歉。他们也在道歉声明中强调，防弹少年团以及所有旗下艺人都没有支持战争或是原爆的意图，也没有要伤害当时的受害者，也不支持纳粹等极端政治倾向。为了避免影响海外市场，经纪公司和成员志明也在演唱会上向粉丝道歉，希望能够止血不让声誉再受影响。新闻一出，引发网友热烈讨论。网友留言：韩国人一天到晚抓日本人续日期，结果自己在穿纳粹。韩国艺人怎么一直有这种穿衣服的问题啊？韩国经纪公司虽然面向海外，但是对于这种要注意的话题根本没在注意。要闯欧美，这种基本常识应该要有。敏感符号当然能避就避，但居然有卖这种衣服。人刺青是一堆，代表公司早就放牛吃草了。他是闭着眼睛挑穿衣服的吗？也太没常识了。每个地域敏感点不一样，但是错了就是错了。大家对于彩英身穿纳粹万字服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哟。感谢收看 Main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